他们跟队友之间的中文沟通是没有问题的。队友跟他说，他也能听懂队友要干嘛。但是当他们两个用中文对话的时候，他们会很容易在说听不懂。他们两个是听不懂彼此在说什么，就是不止一次。他的队友也没有办法帮他们说什么，因为他们队友也是一头雾水。欢迎来到这个 PSG 的季后赛的赛后复盘，然后我们很荣幸的可以邀请到我们这个World Champion教练，然后还有 PCS 2022春季赛的冠军教练柯基。大家好，我是 PSG 的教练柯基。柯基教练，你之前有在这个算是 LPL 赛区拿到一个很好的成绩，你现在回到了 PCS 赛区，你会觉得台港澳赛区的选手断层会很大吗？断层是一定有的。当有一些选手他还是在的时候，其实就代表你的赛区里面是一定会有断层的。那教练，你会觉得说选手会因为他的年纪而去影响到他的赛场表现吗？可能反应会有，但是那个是我觉得可以通过训练，你还是维持很高强度的训练的话，其实不会有太大的区别。比较大的区别是学习能力可能会有一点区别，但是我主要说的学习是我觉得对于版本的更替。那对于选手来说啊，年轻的选手他确实比较不会累，他们其实可以很轻松的打到5、6点，甚至他们可以打到早上。他们因为 rank 输了，对吧？然后可能打到8、9点去睡觉，睡个4、5个小时，起来就打训练赛。如果是你让东山或者是你让凯文就在做这样的事情，你觉得他们能够做到这件事情吗？对吧？照理来说应该不太能。这个是我觉得训练上有比较大的区别吧，会有限制，因为体力的问题嘛。那其次是版本的更替，我是觉得最重要的，因为我们是职业队伍嘛，版本会一直更动，那你要去找出版本的强势的角色跟阵容。有些选手他可能以前不太擅长玩这样的角色，随着他年纪又变大，他要去练习这样的角色，其实难度也会变大。一个赛季练一个那么难吗？年轻的选手在练习角色上面，我觉得是说实话，学习能力是强很多的。相对年纪比较大的选手是好一点点。你会觉得东山他这一季有什么改变吗？可能比起之前，觉得玩法上面其实是差不多，打法上面也是差不多的，只是以前的雷兹跟现在的雷兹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这个也是有一点区别。我觉得大家对于 PSG 可能最好奇的地方还是在新的中野韩元啦，因为最近其实官方有 PO 一个算是 My Check， 只有他们两个人在互相沟通的时候，他们好像彼此都是只讲韩文。LB推完先来看，真的我进去了，방자리 봐. 이거 볼게 지금은. 빠에 빠에도 저거 안 돌아 내가 알아. 那这样子会不会形成就是他们两个在做他们自己的事情，然后其他3个队友其实是完全听不懂，然后就算他们的可能决策上面是有问题的，也没有办法去可能制止或者是配合，这个会不会是 PSG 可能之后在 NSI 一个比较大的问题？他们两个之前也讲中文，他们跟队友之间的中文沟通是没有问题的。队友跟他说，他也能听懂队友要干嘛。但是当他们两个用中文对话的时候，他们会很容易在说听不懂。他们两个是听不懂彼此在说什么。因为我们有一次训练赛的时候，因为这样，然后中野炸了。我不断的听到他们两个在说听不懂，已经不止就是不止一次。他的队友也没有办法帮他们说什么，因为他们队友也是一头雾水，所以我后来才跟他们说，我觉得他们两个之间沟通，他们可以用韩文。那他们很简单的沟通，比如说这波线我推，我们一起往下走。那他们两个做完这个沟通之后，他们再去跟下路说，我推，我下去，下路就会听得懂。我觉得这样对我们短时间来说是比较好的方式。冠军赛的时候，其实你们在蓝方都是自编掉差雅的，那大部分的队伍要猜这个差雅瑞空的组合，其实看到差雅按掉的情况下，都应该不会去按到瑞空，但其实可以看到 CFO 他好像在前面2场蛮着重瑞空这个 band 的。你在后前角度会觉得是为什么？我说实话就是我其实也不太清楚。OK， 像是打 J Team 的时候，就是前3选就是亮的可能是比较 meta 组的角色，那4选的这个凯能教练，你当时是怎么想？因为其实哈纳比在前面玩凯能记录其实有点少，那甚至在蓝方因为要先亮的情况下，亮这支英雄不会有太大的风险性在吗？其实现在场上能打凯能的角色没有很多了，说实话。那又考虑到对面的角色池的话，考虑到对面的 OK。其实没有那么多角色是能打凯能的。那当然火龙这选，其实他也是考虑到对面是格雷夫的原因，也可能考虑到对面格雷夫要去
上路嘛，也有这个可能，对，也是有可能。火龙是告诉我，他觉得如果对面真的格雷夫去上，他玩凯能，他觉得100%会赢下这把比赛。OK， 就是他很有自信打这个对局。教练，你在做完这一把就是冠军赛第5把的 BP 的时候，你选完之后，你觉得你们自己的赢面高吗？说实在的，就是看到对方这个阵容，加上你自己拿完，你觉得你们自己的赢面是高的吗？不好，其实我觉得他没有选的不好，只是他这个阵容在 PCS 很难赢。我觉得这个阵容如果让 T1 拿到的话，应该还是可以玩得很好。只是他们在关键局选这个容错率这么低，我不知道教练是怎么想的。我觉得他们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多选择。他们的 Jungle 本身也是不玩人马的人，其实玩的没有特别好。那其实你能在季后赛看到，很明显他也是不喜欢去玩人马的一个人。我觉得我们整体阵容啊，在中路的选择，当打到这个对局的时候，我就已经觉得我们是好一点的。教练，我不知道你还记不记得这场比赛的内容？那我是有点印象，我记得开场的时候火龙好像是0-20。那教练在看到火龙这样自信选，可是线上没有发挥出好的表现的时候，你心里是怎么想？五味杂陈吗？就前面0-20的时候啦。我个人的立场啦，他前面的死，我觉得算是蛮简单的失误。我觉得可能跟当下的赛场的情绪有关系。可能他感受到了，就是他有一点压力了，你知道吗？还是他的说实话，他的队友给他的队友有给他需要 carry 的压力，这样。对，我觉得说实话哦，你怎么那么诚实啊？说实话的话，如果你是他，然后你看了前面队友打这样，你就会去思考，好像赢不了。但是通常来说，这种想法都会导致于选手做出很多的失误。对，因为像凯文也很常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就是他觉得他必须要打得很激进，就可能会因为这个原因导致于他做出了很多不好的判断。那教练，你在看比赛的时候，你有看到就是左下角那个 CFO 教练一直拜吗？就是他们有在那个祈祷，你们自己有这样子吗？就是希望。就是一直祷告，希望自己赢这样。就你们有看到这种画面吗？对啊，拜拜吗？对，你们有这样吗？印象中应该没有这个画面，这个画面应该是不自主的会做出来吧？哦，不自主的会做。OK， 我看起来像是不自主的做出来，就是你看一下左边那个教练那个才是很正常，就是你双手靠在一起是还好，因为可能你有压力紧张或是紧张嘛，或是你手也不知道摆哪里，对不对？你可能像他那样摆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要这样拜的话，有点夸张了，我觉得。教练，你觉得顺这位新人 AD 啦，跟 A 特人这2个 AD 他们有什么很大的风格上面不同吗？就是为什么最后 CFO 都是决定派顺，而不是派 A 特人？就是你以敌对的教练身份去看的话，你会怎么想？还是没有差？角色值上面有一点点不一样，说实话。那其次是你挑 AD 的话，其实基本上都是挑可能打传上面的处理吧，以及你能够打输出的能力。我觉得你怎么样能够打出很高的 DPM， 甚至你还相对来说不会死。就你可能像 JKF 就是相对容易死的 AD， 但是他能够打出很高伤害的 AD。对，选择这个 AD 的时候，也要看你的上中野，然后去决定于你的 AD 是什么样的风格。我觉得这个也蛮重要的。在看到那个被他的伤害可能打得不是那么高的情况下，教练你有特别跟他说什么吗？其实第一，我必须说实话。我是不知道他打多少伤害的，我是不知道他打了多少伤害。那他自己知道吗？因为多少选手打完都会打开来看一下嘛。这个是个好问题，我也不知道。我是有跟他们聊下一把，我肯定是跟他们聊了我们下一把要怎么做嘛。但是我猜应该没有人去看了他打多少伤害，应该是。其实这件事情也是我真的比赛打完之后我才发现，就我会觉得大家在说什么一是什么，对，我在想是什么意思，然后看了一下我才发现。那我们最后问一个问题啊，就很罐头问，就是你这次你觉得 ASI 的目标，因为去年 PSG 是有进4强，然后是虽然最后在4强赛输了，那你觉得今年的目标是在哪边？其实我一直以来去就是比较大的比赛的时候，我都不会定目标比较特别的目标，因为我是觉得我们要把自己的东西做好比较重要。那当然，如果你说小目标的话，肯定是从小组赛出现，然后我们再把自己做得更好，再去挑战更好的目标。那也希望就是教练，然后还有 PSG 加油，这里就赶快让教练去休息，因为教练今天还抽空来跟我们聊这个算是季后赛的东西。好，教练拜拜。OK， 拜拜，谢谢，拜拜。说实话，我必须说实话，因为是我必须说实话，我是谁？说实话。